我们在等船，一位丐帮的小哥去为我们安排。哎，奇了怪了，今日辽邦公主要有啊。哎，再说了，咱这也没丐帮弟子会开船啊，你们不会是被婉儿？这若只是骗钱倒也罢了，不知会不会另有所图。我去追他。有钱了，有钱了，这些钱够买好多好吃的，这下阿猫他们不会挨饿了。少侠，他在那儿。站住，说你骗钱有何居心？居然被发现了，你要钱没有，要命一条，想拿回银子先打赢了小爷再说。天化日欺负人，你也太过分了吧！这位天香师姐，此人是个骗子。你骗他？他骗你？你还有什么话说？两位先慢慢聊，我先告辞了。他若不是骗子，他跑什么？对呀，他跑什么？我去追上他，问问清楚。站住！哼，想追上小爷？可没那么简单，你来追我呀！嘿，小爷我就先走一步喽。哎呦，是哪个不长眼的家伙敢拦小爷的路？啊，看你追的辛苦，我替你留人，举手之劳而已，少侠不必多谢。你是唐门的人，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你帮他抓我干嘛？时也，运也，命也，只能怪你倒霉啊。在下唐门唐青团。唐门青字辈，靠谱。小丐帮，你为什么骗人啊？哪有什么为什么，钱已经没了，要打要骂你们处置吧。小宝哥哥，那边怎么有个小乞丐？先过去看看再说。小宝哥哥，俺娘饿得喘不上气，她让俺来问问今天大夫还有又有几个。今天的钱算我问你们借的行不？乞丐窝里不少人染了食疫，没钱抓药，等我安顿好了他们，一定设法还钱。银子你拿去吧。婉儿，这些钱算我向你借的。算我的，快去买食物请大夫吧。我是天香弟子，我能看病，不用请大夫了，我跟你去。我包了淼淼客栈一进小院，空了许多房间，把病人抬。你们几位的侠义心肠，我胡小宝终身难忘。这胡小宝倒也有一番侠义心肠。
劫富济贫，只能算是一般的侠义心肠。盛世之下竟有恶嫖，民不聊生。姑娘何必伤感？世上若无不平之事，八荒弟子又去哪儿行侠仗义呢？难得遇到与我观念一致之人，看少侠也是八荒弟子，不如我们二人到那边切磋一番，以便增进各自武艺，如何？堂兄经常与别人切磋武艺吗？当然不会，我只与合乎我意之人切磋较量。如此说来，在下受堂兄之邀，自应感到庆幸啊。我看人一向很准，少。武艺切磋，点到为止。少侠，请。少侠加油！少侠好身手。少侠的武学功底果然……堂兄过奖了。诀窍吗？